哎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修一台这个创维牌的液晶电视，是个42寸的。这台电视故障是不开机、黑屏，电源指示灯是蓝灯，能听见有声音，就这种故障。大家猜一猜是什么地方出现问题了？好了，现在我们把它拆开，具体的测量一下。这个电视现在已经拆开，然后我们第一步。对于黑屏的故障，我们首先要测它的这个背光灯，看看背光灯是不是损坏了。用我们的灯条测试仪来测试一下。它这个灯条就这2根线啊，2根线。然后这个是 LED 灯的驱动板。那我们先来测它这个灯条。大家看一下，电流是0，那说明它这个背光灯现在已经损坏了。那么这个故障就很明确了，就是背光坏了。现在我们把它拆开换背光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屏幕怎么拆啊？大家看一下，这边有个铝框，上面也有2个铝框，然后左边有一根铝框。先把这个铝框把它拆下来，拆下的时候往下勾就行，往下一勾，这框就能下来，这块就下来了。同样道理，这个也是往这一勾，这个框子就下来了。然后上面这一根，同样道理，还有这边的这一根，这样上面的固定外框和屏的压条就取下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开关拆掉，喇叭拆掉，然后这个逻辑板把这个铁罩打开。再一个就是这个按键板，把它拆掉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那些附件全部的拆掉以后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框子就可以拿下来了。这个框子就能拿下来。拿下来以后，下边还有一圈铁框，把这个铁框一样，也是把它拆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外框都已经拆掉啊。那现在我们把这个透光膜把它周下来，透光膜拿下来，然后下面就是这个什么了，就是 LED 灯条了，这些都是灯条。然后把这个反光膜也拆掉。你看呀，这个什么就露出来了。这些就是我们要换的灯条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新灯条拿过来，把它更换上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拆这些灯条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旧灯条都已经拆下来了啊，就这一把都是，把它放到一边，然后把新灯条装上，这些都是新的，你把它装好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背光已经换好，现在已经点亮了啊。这个问题就是背光坏了。然后我们按照刚才那个相反的这个步骤，把屏幕、反光膜还有这个透光膜全部的安装好，连边框安装好，然后我们打开机试一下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台电视已经完全组装起来了，然后我们打开看一下。一切都正常了，就是背光灯条坏了。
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给大家就分享到这儿吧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